我都怕你这个什么都搞了，看是不是今天要失手了啊？哎，这棒是蛮漂亮的呢。换的新的呀。东明。对。几月份？去年几月份换的？去年10月份。哦，你刚从那里开出来是吧？对对对，这个还是有点烫的。对。没调过啊，这里没调过啊。没有，都没有调过。这个螺丝有点金属。行，试一把车。现在走平路的话，它还行吧，行走？不行，都不行。上面有线哦。现在几个？7个。7个啊。好偏吗？啊，好偏，这边慢，这边快。这边快一下。左边快一点。左边快一点啊！再走一下。是啊，左边快一点。好，你退一点啊，退一点，做组合动作。冒一点点烟，组合动作冒一点烟。7个，你单独抬大臂，就直接抬大臂，伸直了，伸直了。好，抬。好。他行走一会儿了，都没得这么快哎。走一会儿就没这么快了。啊，你现在看这边快，那边慢，等一下走一会儿，这边还慢，就没这么快了。现在就是整个的动作有点慢。整个动作有点慢，还有啊。铁大臂，你刚才看了是不是感觉？伸直了，你刚刚是7个啊。你刚刚是打的7个的。行了，不用试，就整个抬大臂的还是有点肉吧。对。行走慢，行走跑偏。对。抬大臂组合动作的话，还稍微欠那么一点点。对。就是性能还要提升一点就完美了，行走再有劲一点。对。该搞的不该搞的全部都整了，分油中也是换了，有点挑战性，看看能不能盘活它啊。现在最小油门开挖斗，抬大臂，行走的压力4个的都是一样的，蹭蹭起的前后。现在猛4个油门猛撑磅1的行走，磅1做工，1370。现在这边是慢的行走那一边，磅2猛推，一点都不掉。那么磅2的排量肯定是欠了呀。现在你这个车我初步计划的话方案啊。我们首先要确定这个提升器的排量，如果输出正常的话啊，把这个流量做匹配了，跟发动机流量做匹配了就好了。基本上都是存在调试的问题，没有硬件大的机械故障什么的，液压、电路啊，基本上没有。试一下，等会就见分晓吧啊。后半排量有点小，必须把这个电子阀输出打一下，有可能这个新的也不一定哦，再好的泵这个也难说。好，磅1、磅2，这样。磅1 30，现在磅1的输出压力是30，磅2肯定低的。磅2的电子阀不行啊，欠5公斤压力。25，怪不得速度慢。这里都是一样的，你看这个电流，你看了，这开了，电流750，750按道理
就是说750对应的应该要200，要30左右，要到这里，要到30。等会我就这样做，打着车这个最小油门，这样搬到这边，我要对着数字去调。好。好。后方的为什么后保会慢？它是电子阀压力全面调了5度。把这个电力阀后面的螺丝往里面紧下大。哎，记得好像带了呀。调标准了，它又下不来，只有换了。这个我们是配神钢的。把这个新的装上就可以接分晓了。之前这个只有25嘛，现在电子阀电流750了。之前那个它用它原泵的，来打看这边表，之前原泵的只有25都不到，调了之后它又推不下来，调了之后它又卡在10几公斤推不下来。两边都30了，现在变量推明了，可以。你现在单独抬大便，就这样单独抬大便，对。它平了嘛，就跟路面平差不多嘛，就跟路面平差不多，试一下。就这样。对，1、2、3、4，可以。这个车油泵更完美一点的话，速度更给力。好了，准备下一站长沙加藤。